来继续来看台南麻豆分局官田派出所有一个女警，伫3月31号断枪自杀。上主要是伊去互检机插刀，也毋过这其中是毋是有误会呢？当时这个女警是咧读警察大学的研究所，代志也未查清楚，警察大学就以违反校规，甲这个女警来甲退学。女警想袂开，开枪自我了结。这个女警佫伫遗书写讲，这警察大学的处理伤过离谱。女警的爸母早起伫立委的陪同下开记者会，因叫警察大学爱先予查囝一个清白。这女警的妈妈是专程目屎四男随，哭甲真伤心。警察学校能还我女儿一个清白啊，聘请律师去申诉，还有诉愿都一一被驳回。他希望没有结果。豆豆啊，公司诉求，牛老爸被替过身的查某囝讨回公道。边爱牛妈妈是早就口甲未讲话，因为查某囝伫3月31日夜枪自我了结。即摆爸母控诉查某囝死甲想冤枉。与雅涵向感情深厚的友人开了玩笑而遭误会，然而这个玩笑遭有心第三人恶意诱导雅涵说出对自己不利的话，并且录音。31岁姓牛的女警做警察已经做8档，自2022年考调警察大学的研究所，学一摆和同学互相代买物件，因为是汇不够才付款，领回时阵就替对方代付3000多块。事后，甲这个同学咧滚耍笑，用对方的手机啊，分别转1870块和947块互家己。这段看起来敢若是讲耍笑的内容去互第三人录音，最后互检机插刀。去年12月25去互警代退学。整个过程包含检举、约谈、调查、上签、排定训育委员会，做成退学决议，发出奖惩函令，流程十分的繁复。而中央警察大学竟然只用了4天就完成了调查，合理怀疑有相关的人员积极在推动这个案件的进行。是否有行政上的瑕疵，导致今天的这场悲剧？对于校方保守的警队来讲，插刀和作弊，这是学校的2大天条。若是触犯天条，就会马上互退学。事发了后，警队要强调姓牛的女子违反了校规，查证属实。因为提起诉关，目前还搁咧审计，不过这嘛已经救袂回来冤警宝贵的性命。Hello， 我是主播王韵竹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随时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